这是一款可折叠又能正反其两用的小型电动平板车，折叠起来能放到汽车后备箱，狭小空间不用调头，车把旋转360度，两头都可以骑行。货本长92公分，宽60公分，总长1.15米，1000瓦无刷电机，48伏20安电池。装修房子上地砖、墙砖、瓷砖胶、美缝剂、腻子粉均可使用。电动助力，平日只有轻壮劳力可以干到搬运工作，有了它，女工也可以轻松完成。